今天是2016年的3月5号，地面的白雪，还有大家现在听到哗哗哗的这个雨声。我63年出生，到现在没有见过这样的这个天气。3月份地面的雪还没有融化，天上现在已经下起了像夏季一样的大雨。听到这风声和雨声，这变化剧烈的天气，今年的年景会怎么样呢？今年虽然是正月15雪打灯，但是看现在这个天气，不知道会预示着什么，我们拭目以待。